中秋聚餐必备的8道家常菜，全家夸你是大厨。第1道。我告诉你哦，你以后把金针菇买回来，你就像我这样做，像喝水一样简单，吃过都夸你是大厨。先将树上摘的青椒切成段，再把金针菇塞进去。每天都在用心的教做菜，能点个红心支持一下吗？非常感谢。空碗里面加蒜末、生抽、老抽、蚝油、盐、白糖，1勺淀粉，半碗清水，调成酱汁。锅中油热，下入青椒、金针菇，煎至青椒虎皮状，倒入刚才调好的料汁。最后大火收浓汤汁，出锅即可开吃。就这道菜，我家1星期至少吃8次，就这么简单，你也赶紧收藏试试吧。第2道。在广东，胡椒鸡煲是非常受欢迎的一道家常菜，做法简单，打开盖子，满屋子都是香味。半只鸡吃不完，我准备了1只，再用我祖传的刀法剁成小块。锅中油热，下葱姜蒜爆出香味，鸡肉不用腌制，放进去后平铺开来，扣上盖子，沿锅边淋1圈料酒，先焗5分钟。准备1把白胡椒粒，用纸巾包住，拍碎的时候才不会到处乱飞。然后放入碗中，再搭配点黑胡椒，香味更浓郁。1大勺生抽，少许白糖提鲜，搅拌均匀备用。鸡肉焗5分钟后，再均匀的淋上调好的胡椒汁，扣盖继续焗10分钟。最后撒上葱段，搭配颜色即可，香味扑鼻。喜欢的赶紧做起来吧。第3道。以后要是想喝汤了，你就像我这样做个豆腐3鲜汤，汤鲜味美，营养又健康。首先豆腐切成小块，油热倒入5个鸡蛋，煎至2面焦黄，倒入1碗滚烫的开水，这是汤色奶白的关键。然后用铲子把鸡蛋铲成块，再放嫩豆腐、火腿肠、姜丝，小火慢炖8分钟后，再放入白菜，加盐、鸡精、胡椒粉，少许香油。出锅前再撒点葱花和枸杞就可开喝了。第4道。花菜你是不是只会拌着吃？那你就搞错了，今天这个做法你肯定没见过，而且还更好吃。首先把花菜撕成小朵，加适量的清水，1勺盐，给它浸泡10分钟，再清洗干净。碗中倒入2个蛋黄，1把小葱花，好吃的关键倒入1袋小酥肉粉，用它调的护炸茄和藕盒都很酥脆。1小勺清水，搅拌成酸奶状，再加1勺食用油，炸出来更加蓬松。把面糊倒入花菜中，5成油温下锅炸。我每天都在用心教做菜，能不能点个赞支持一下我吗？谢谢大家。炸至金黄酥脆就可以出锅了，配上烧烤料真的是太好吃了。这样炸的菜花是不是很简单？你也收藏做起来吧。第5道。以后做红烧肉千万不要直接下锅炖，那就是大错。今天教你一招，做出来的红烧肉不但肥而不腻，瘦而不柴，而且越吃越想吃。清水中放1勺盐，把切好的五花肉放在盐水里浸泡10分钟，这样能有效的泡出杂质和脏东西，而且口感会变得更软。我每天都在用心教做家常菜，喜欢您就给个小红心鼓励一下吧，谢谢大家了。锅中少许油，直接放入五花肉煸炒，炒到8面金黄，把牛油炒出来，这才是红烧肉肥而不腻的关键。多出来的油不要浪费，留着炒青菜，然后放葱姜八角干辣椒，再放几块冰糖，一定要把冰糖小火炒化，红烧肉才会又红又亮。加1罐昨晚喝剩的啤酒去腥解腻，适量清水没过猪肉，盐和鸡精调味，老抽上色，小火炖40分钟，最后开大火收浓汤汁即可出锅，是不是很简单？你也收藏做起来吧。第6道。马上就要中秋了，餐桌上不能全是大鱼大肉，做上1道凉拌皮蛋，好吃又好看。首先把皮蛋放锅里煮一煮，这样既能轻松的拔去外壳，切的时候也不沾刀。然后围着盘子摆成圈圈的形状，中间放上老公喜欢吃的黄瓜。接着我们来调一个料汁，空碗中放蒜末、小米辣、葱花、白芝麻、辣椒粉，1勺热油鸡香，然后放盐、鸡精、白糖、生抽、陈醋，搅匀后淋在黄瓜上，这样1道好吃好看的凉拌皮蛋就好了。第7道。很多人把肥肠买回家只知道红烧着吃，但不知道生炒的肥肠最好吃。今天分享这个小技巧，不仅没异味，还不用担心咬不动。首先肥肠加1勺小苏打，1勺面粉，适量的白醋，里外反复抓洗10分钟，这才是咬得动的关键。翻过来再把肥油撕掉，然后再用清水多清洗几遍，清洗干净后剁成小段，加盐、胡椒粉、生抽、老抽和蚝油，抓匀腌制15分钟。每天都会分享做菜小技巧，喜欢您就留个关注吧，以后想吃不会做的时候随时都能找到我。一定要高油温倒入肥肠，大火煸炒2分钟，盛出备用。另起锅下姜蒜泡椒、青红小米辣炒香，倒入肥肠，调味只需要加点生抽、胡椒粉、
炒均匀后放一把蒜叶，最后大火翻炒入味即可。这样做的肥肠脆嫩爽口又下饭，喜欢你也收藏回家试试做吧。第8道，猪蹄买回来切记不要直接下锅炖，那就是大错。今天教你一个诀窍，炖出来的猪脚跟豆腐一样嫩。5块1斤的猪蹄冷水下锅，放葱姜料酒去除腥味，大火煮开撇去浮沫，捞出来一定要用热水清洗，否则会久炖不烂，吃起来还塞牙。油热下锅煸炒。我每天都在认真的教做菜，您就点个关注吧。下次想吃不会做，随时可以找到我。炒至表面微微焦黄，放姜蒜、八角香叶桂皮干辣椒、冰糖、生抽、老抽、蚝油，1罐啤酒软化肉质，还可以去香增腥。适量清水没过猪脚，加几个泡好的香菇，后盖小火炖50分钟，再放青红辣椒蒜子，大火收浓汤汁即可。这样做的红烧猪脚软糯入味，好吃又下饭，赶快收藏做起来吧。